我们要到我们今天最重要的环节了，就是要开冰箱了。拜托了，冰箱，拜托了，冰箱。哎，哇，这上面都是我的吗？ boss 就快没时间了。是什么？需要6位把心愿写在我们这个板上。我给自己留了条后路。糟糕，他在报复我吗？天哪！好可怕！好可怕！简直比我挖的坑哎！阿挺啦你！我们先说一下，谢谢大家，今天结束了，谢谢大家观看《巴特勒冰箱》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